这么多年来，感谢的人有很多，但是我最想感谢的只有一个人。成龙感谢林凤娇想我吗？命运是一个无解习题，过越久才越懂得珍惜。曲风很熟悉，有没有？因为是周董做的曲。最近推出新专辑的成龙接受大陆媒体访问，专辑中的《谢谢一辈子》就是送给老婆林凤娇。谢谢这辈子有你，谢谢你这一辈子，我就是我说你帮我听听这首歌，啊，好不好？我一放，他就他就说那天我就慢慢的走到厨房后面，就等，看到后面我已经背影在那在他在擦眼泪。我知道他在哭了，我就很开心。后来我说这首歌送给你的，谢谢。他就很轻描淡写的说谢谢。我跟他的相处好像朋友一样，聚少离多，他又不喜欢，跟着我到处乱跑，他又不喜欢灯，聚光下，又不喜欢招待记者，什么见到记者，也不喜欢名牌，你永远看他都躲起来的，跟我妈妈非常之像，所以我只能用透过这首歌送给他，谢谢他对我的包容，谢谢他对我的一切，谢谢他对我的付出的一切，对。之前龙哥出的英文版自传自曝年轻时酒驾招妓引发外界批判，龙哥才不 care。 我怕我就不会去写了，对不对？我就不怕，做人就要坦诚，就跟人讲不要再走我的路，我就不去研究人家怎么去批判我。我每天睡觉睡得着，